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蜗牛。今天给大家介绍这款步枪，它叫 M14。M14也是一款非常知名的自动步枪啊。它声名鹊起于越战，是美军在越战期间开始投入使用的一款自动步枪。所以咱们在看这个越战的电影里，经常会看到美帝军队的士兵挎着一支 M14，经常会看到它的身影啊。在后期，它逐步被 M16突击步枪取代了，但是呢，它的各种衍生型啊，在一些其他国家和地区一直沿用至今呢。所以，逐渐它的性能啊，还是比较优秀跟稳定的。这个 M14啊，它跟另一款我们比较熟悉的枪长得比较像，大家有没有印象？如果我把弹匣拿下来的话，就更像了，管再短一点。更像了，就是 M1加兰德，因为他俩是同一个人设计的，设计师约翰加兰德呀，他在 M1加兰德的基础上设计出了这款自动步枪。它的准星啊是可以左右调节的啊。罩门呢也是可以左右调节的，然后也可以调节高低。这是切换这个单连发的模式的，就是连发。这就是单发，这个是释放枪栓的。这个是保险，这是上保险状态，打开保险，栓，然后这儿还有一个托，可以架在肩上，增加稳定性。我也不知道能增加多少稳定性，反正理论上它是应该能增加稳定性的。我用那个东西不舒服。
当然了，咱们这个是靠背版的玩具啊。这支枪性能还是不错的，缺点呢太沉了。反正我是不太喜欢太沉的，拿着下场玩吧，跑着很累。但是拿它做一个狙，效果还是不错的，性能比较稳定。就是天太冷的话就不行了，夏天拿出去玩是比较爽的。挺好的一支枪，挺好，很喜欢。有的时候也会抱着它看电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